Hello，好久不见，甚是想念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，也不知道是菜菜聊什么了，因为我最近又是做这个奇幻料理，又是做一些玩具视频，但这一期呢，其实主要是开一款特别好看的饼干，在我的眼里，这种东西就叫好看，但不能吃，因为太好看了，你要吃它真的是很痛苦、很纠结的一件事儿。然后旁边这两位也出现过在我的视频里边，左边这只猪巨逗，再加上一小兔子。然后他们乐园自己的吉祥物是一个白色的鲸鱼。我们去的时候其实玩具挺一般的，其实就是这个鲸鱼放大版，我们觉得带回来也没有必要。但是这个它是一个，反正是一个纪念款，所以我们就带了一个。好了，说了前面说了这么多没有用的，然后咱们就直接开盒吧。哇塞，这些东西，哎呦，这种小猫猫你怎么舍得吃啊？啊，这两只好像是一样的，哦，不一样，那每一只应该都是不一样的。哇，每一只真的都是不一样的，蠢死了。不对，我说错了，好像一共就这3款不一样的。对焦真的是太难受了。就是吃这些东西压力特别大，因为觉得就太好看了，像亵渎一样。但是作为一个开箱视频，还是得吃。尝一下啊，饼干中间加上一个炼乳的味道，挺甜的，但是口感又特别柔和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再加能钢把胶对上，味道是一样的，但是感觉好造孽呀！这么漂亮的小猫就被我一口吃掉了，真的好吃。以一个游乐园周边的饼干来说，这款饼干真的是非常不错，我觉得它的水平跟迪士尼和环球影城是一样的，甚至可能要比迪士尼和环球还要再高一点。而且这个乐园本身旁边还有一个巨大的一个温泉中心，所以如果要去那儿玩的话，吃喝玩乐没有问题。它边上还有一个巨大的奥特莱斯，当然了，可能咱们要等一等再去了。好了，那这一期的测评视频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个1键3连哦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喽。